浮移动，这样不仅会使船无法准确靠近鱼群，并且会使鱼饵在水中的融化速度加快。这样一来，钓鱼船捕鱼的难度就加大了。那么这次它究竟能否顺利捕鱼呢？大家等在池边十分焦急，李伯仪已经忍耐不住，回到屋里休息。日落西山，水池边就只剩下了记者和刘祥刚在苦苦守候。就在这时，水池里似乎有了动静。哎，这报警了，是上鱼的意思吗？对，这已经鱼咬钩了。鱼咬钩了？是。哎呀，太好了！那现在我们接下来是应该把这个船遥控到岸边，还是要收线呀？我们先溜一会儿鱼。哦。让它鱼累了，我们再把它遥控过来。刘祥刚似乎感到了咬钩的鱼分量不轻，他将船在水中开了好几个来回，以此来消耗鱼的体力。对于这一次的战利品，他十分期待。首次上鱼，二人兴致勃勃地讨论着大小。4斤有这么大了，3斤也有这么大。再小一点点，对这个尺寸。那你觉得咱们这回种的是大鱼还是小鱼啊？我觉得有可能是这个应该是个3、4斤的鱼。那么即将收获的到底是怎样的一条鱼呢？我看一下，到底是一条什么鱼啊？好。鱼呢？哎呦，上了一只什么呀？一只鞋。怎么是一只鞋呀？啊。我还以为是鱼呢。怎么会钓到一只鞋呢？你这个船。我觉得应该刚才这个船在动的时候啊，这钩也随着动。那么正好挂到的鞋了，它就模拟出了一个鱼咬钩的信号。哦，就是它挂住了，然后相当于蹬了一下这个线，这个船就以为有鱼咬钩了。应该是这样的。这还是一个问题哈，如果你这老是动的话，那如果这不是鞋，这有别的什么东西，全都能给它钓上来了。那也有可能。没有想到，期待了大半天，钓上来的却是一只湿淋淋的运动鞋。看来无法在水中固定位置，对于钓鱼船来说，绝对是个致命的问题。不过刘祥刚不服输，他将鞋取下，重新上饵，船又一次出发了。由于船是不地，鱼饵消耗得非常快，因此等待期间，刘祥刚不断给鱼钩换饵，忙得也算不亦乐乎。你看有鱼了！咬钩了，鱼咬钩了，没错。咬钩了。对。那警报器也响了。这回是真有鱼了。确定中鱼了。这回是真的中鱼了。没错。有了上次的教训，刘祥刚这一次不敢再大意了。看一下。中鱼了！哎呦！鱼呢？哎呀！我刚才明明看见这个鱼咬钩了呀。那应该是刚才鱼脱掉了，刚才我们收线的时候慢了。就是说咱们这个人工收线还得快，是吧？如果慢一点的话，它这个鱼就有可能跑了。对，就脱钩了。夜幕降临，空空的鱼钩意味着我们今天一无所获。刘祥刚有些灰心，将船放回水中后，就一直蹲在水池边闷闷不乐，连船溜到水边也浑然不觉。最后，李伯仪对今天的失败进行了冷静的分析。第一个吧，它这个船的这个不稳定；第二个，今天的天气也是有关系的。那这怎么办呀？咱们这个也钓不上来鱼啊。那我们回去再改一下，把它改得更加稳定一点。回去以后，刘祥刚对自己的钓鱼船进行了一次全方位的改进。他在钓鱼船上增加了一个自动起竿系统和一个自动收放锚定位系统，这样就解决了上次测验中出现的人工收竿慢和船自动漂移钓上杂物的问题。咱们还是试试看吧，看看到底这个效果是不是比第一代的要好一点。那我们就去找一个池塘来试一下。为了测试钓鱼船改进后的性能，我们驱车来到了一处水塘。到达目的地后，刘祥刚首先对船进行了详细的检查。
这是钓鱼船改进后的第1次尝试，他希望能有个开门红。一切准备就绪，刘祥刚小心翼翼地将船放入水中。我现在把这个船遥控到一个比较合适的位置。你觉得哪个位置比较合适啊？靠近岸边水草比较多的地方。水草多的地方，你觉得鱼才会多，是吗？是。刘祥刚将船遥控到了一处布满水草的岸边，我们也一路跟随过去。为防鱼饵消耗过快，刘祥刚将船定在一处。虽然刚过正午，但是一片云朵将烈日重重围住，这让在岸边等候的我们也倍感轻松舒适。多云凉爽的天气让鱼儿更加活跃起来。很快，钓鱼船就有了动静。哎，上鱼了！对对，你看，起竿了。是，刚才也报警了。一定有鱼吗？现在？有，肯定有。不一定啊，你看之前咱们就钓上过鞋子。一只鞋。一只鞋呀！我还以为是鱼呢。那我们把它摇上来看，我觉得应该有鱼。我们满怀期待，果然，钓鱼船像一名得胜的勇士一般回到岸边。有鱼，真的有鱼啊！对。刘祥刚迅速地将钓鱼船收回来。这是一条什么鱼呢？这个是鲫鱼。啊，这是鲫鱼是吧？对。是。哦，这吃钩吃得很深呢。这个我来拿下来。这个大概有多大呀？这条鱼？这个有1斤半到2斤的样子。这个是咱们今天钓上来的第1条鱼哈。对。虽然不大，但是总算是有了成就。好，咱们先把这个先养起来。好，我来放在桶里。出师大捷，刘祥刚今天的运气还真是不错。趁热打铁，第2次捕鱼之旅开始了。10多分钟后，船上的鱼竿又一次高高竖起。来回几圈，钓鱼船被摇回岸边。哎呦，没想到咱们第2条鱼就这么大呀！这是个大鲤鱼。大鲤鱼。对，好，我们把它拿上来。哎呀，这太棒了！那咱们取一下钩啊。哟，钩上了好几个是吗？3个钩。3个钩，这2个钩是鱼在吞食这个鱼饵的时候把它挂上去了。这个是后来挂了钩之后啊，它这个挣扎到这个钩把它挂上去了。挣扎的时候再挂上去。对，这2个是起竿起重的。咱们给它取下来，然后把它放在水里养上。小心啊！你说这钩上去，这鱼得多疼啊！它有一段时间就能休养过来。是吧？好了。好嘞，赶紧给它养起来吧。好。哎呀，好嘞！咱们在这么短的时间内就钓了2条鱼，还是挺棒的哈。刘祥刚在这个自动钓鱼船上增加了一个起竿的装置啊，这个是为什么呢？它在这个鱼咬钩的时候，如果起竿不及时，鱼就有可能会脱钩。所以这也是为什么咱们在钓鱼的时候，马上有鱼感觉咬钩了，一定要马上往上提一下。对，它的原理是这样的，它在鱼竿的这个根部的位置本身有一个弹簧，然后当它准备开始钓鱼的时候，它在这个位置有一个磁铁，通过电路来